OK， 上周呢，我们跟大家来分享了 BBR V3 的手动安装启动的方式。那我们今天的话会把难度再降低，让更多小白不需要了解代码，就可以快速的为你的 VPS 启动 BBR3 谷歌新发布的网络拥堵算法，让你的 VPS 呢低延迟，性能更好。当然，每一家的网络，每一家的 VPS 呢，存在一些提升差异，有的可能提升比较明显，有的呢可能感觉不出来，这个还是要大家去尝试。所以把门槛降低，就是让更多人去了解 BBR3 的新的技术。那我闲话不多说，就今天来分享科技 Lion 为大家制作的 BBR3 的安装管理意见脚本。首先的话，大家必须保证自己的机器是 Debian 或者是乌班图才可以。当然，如果你用 CentOS 的话，科技 Lion 这边会优雅的告诉你，你当前的系统不支持。那我们先拿一台机器来试，任何机器都可以。而且前期有一些小伙伴已经用上了，所以经过了小范围的测试，今天的话会正式跟大家见面。好，我们找一台 VPS， 用 SSH 的方式连接上。连接上你可以用你的 FunShell 或者 XShell， 当然我这边用的是 Tabby， 个人感觉比较简洁比较高效，比较好看。那我们先输入这个更新系统，然后下载对应的必要组件。好，右键进来回车。我这台呢是乌班图 20.04， 跟大家来分享。好，系统更新好以后呢，接下来就可以使用科技 Lion 的一键脚本了。官方版的话，这个命令会比较短， GitHub 版它就比较长，但是它兼容性会更好，体现在有些小伙伴呢使用官方版的时候，部分服务器会出现乱码，比方说 AZ 或者说 WS， 像这种微软、亚马逊这样的服务器，它们可能会出问题，所以大家就使用 GitHub 的一样的复制。好，复制到你的 VPS 上，一键脚本就搞定了。好，这就来到了科技 Lion 的脚本的主界面，千万不要把这个误以为是我们今天要讲的 BBR3， 这个是大神的一个一键化脚本，它并不是专注于做 BBR3 的。今天会使用13，我会放在系统工具里，输入13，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选项，对不对？大家不要管，我们可以直接看这个16。直接安装我们的 BBR3。如果你当前系统呢没有安装 BBR3 的话，你输入16它就会先跳转到一个问询界面，让你确认一下你是不是要安装并且告诉你哪些系统可以装，哪些系统不可以装。这边选择 Y， 它就会自动安装你适合的版本。它会智能的去监测判断你当前的 CPU 什么型号的，适合哪种版本配置加速。这一套流程呢，全部都是科技 Lion 已经摸清楚的，并且有反复验证的，所以大家放心更新。那我们采用的就是3mod Linux 的最新内核，它在它的描述里头写了，它当前的这个内核是默认集成了谷歌官方的 BBR3， 放心的去安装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样呢，我们的内核就已经安装完成了，并且开启了 BBR， 重启后生效。好，那我们重新连接。此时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块，看到了吗？ Linux 6.5.8， 今天刚刚更新的最新的这个版本。此时呢，你再输入科技 Lion 的一键脚本，按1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系统已经成功的安装了，并且我们已经启动了 BBR FQ PIE。所以此时呢，大家就可以拿机器去测试你的 VPS 的速度，不管你用任何方式，你感兴趣的方式，你都可以去测试验证。脚本里带的这个测试脚本合集，你可以用这里面的测速来进行测试。我们再选择13，现在我们已经装了这个 BBR3 了OK， 那我们再按下16，看有什么效果。它就优雅的提示你，当前你已经安装了这个 BBR， 并且你当前的版本是 6.5.8， 已经告诉你了。此时呢，你能做2个操作，一个操作就是更新 BBR 内核，这个是用在什么地方呢？可能你过了半个月、1个月、2个月，老外他们那边的内核已经更新了，很新了。OK， 大家在谷歌里头搜 Linux Container， 然后点击第一个就是 Linux 的官方内核的页面。OK， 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就是 6.5.8， 是目前 Linux 稳定版最新的版本号。
那有些小伙伴会问了，装这个最新版有什么好处呢？各个方面都有好处，比方说你的网络，比方说你的机器性能释放，你的安全性等等，这些都会融入 Linux 的最新的前沿的技术，来保障你的 VPS 全面的提升。所以为什么科技蓝极力分享最新的内核和最新的技术，帮助大家改善 VPS 的体验。更新内核我刚刚讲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2，这个是卸载内核。OK， 你这个内核我感觉没什么效果嘛，好像还减速了。那 OK， 那你不喜欢，你就可以优雅的把它删掉。我这边呢是彻底的删除这个老外 BBR3 的内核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摁下2，好，什么效果？也是一套操作。你已经卸载了，重启生效，那科技蓝会自动帮你重启。切换内核呢是需要一些时间的，有些机器呢比较好，速度快一点，还有像物理服务器这种大型的服务器，重启的时间就会更长，所以不要太着急。我用了这个内核，我连不上了，现在不会出现失联的情况。好了，那我们重新连接上了我们的 VPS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当前的 Linux 版本已经回归到了 5.4.0 这个版本。你不需要升级你的发行版，不需要升级你的系统，但是你可以升级内核来达到 VPS 的性能压榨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会再开一台机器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带括号的前括号后括号带括号的，这个就是 CentOS 就是我们比较传统的、比较老的，现在也不更新的CentOS。那我们运行一下看看什么情况。我们选择13，然后我们选择16，好，依然会弹到这样的界面。那我们选择同意，大家不要担心就是说这个系统不支持，我会不会出错之类的。那我们选择 Y 了以后呢，它监测你当前系统不支持，仅支持 Debian 和无版图系统，这是很优雅的一个操作。这个老外的内核呢，它支持了 CentOS， 那我们这边同样也会支持的。还有一种机型呢，就是我们 ARM 架构的甲骨文云的 ARM 架构的这种机器，同样也是不支持的，也是非常可惜的。我希望老外尽快的适配帮助我们这些喜欢倒腾 VPS 的能够早一天用上最新的内核。所以这2种情况是无法安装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之前测的一个速度，带 BBR3 和不带 BBR3 的一个情况。我大概测了来来回回 A/B 测试，测了大概5-6回吧，5-6次总体来讲呢，我这边的感受是还可以，能提升个30%到40%的这个状态我不会去刻意去挑那些差别很大的，然后给大家展示，其实没有必要这是真实的我这边的一个反馈，就是我用的 Virtual 美国的洛杉矶的服务器，更适合小白去使用的。一键开启 BBR3 的自动化脚本，未来会有更多新技术，科技蓝都会融入到自己的脚本里，跟大家分享。对一些基础不是特别好的，能快速上手的，都会做成一键的方式。当然，在做成一键的前提，科技蓝可能会告诉大家手动部署的一个方案，这样的会确保开源明文不会有后门，所以请大家安心放心的去使用我们要的就是优雅、舒服、极致。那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